这时，一位美国朋友也来登门拜访了。上麦地来了以后，他们就是要，就说你这个生活怎么办？那我们合作，再合作写文章吧。那就登到那个纽约客去，那就拿来的那个稿费是很丰厚的。邵寻美和夏美丽合作写了两篇文章，寄到美国后，收到的稿酬让邵寻美一扫愁云，马上想到搬家，换一个能安心写文章的环境。一家老小搬到了霞飞路上一栋两层楼的小洋房里，门牌号是1802号，而夏美丽就住在1826号。那个霞飞路，因为那个弄堂夏美丽不是已经先搬过来了，她就说这里头空嘛，她也就搬，我们也搬过来了。夏美丽是何方神圣？她既帮邵寻美赚钱，又帮她找到了住房。一年在上海这篇文章当中，邵寻美提到了这位女性，但她没有直呼其名，而只称她为蜜姬。对她的介绍也只是用了这样的三言两语。他到中国已经有3年，和我合作过一部英文的长篇小说，十几个短篇，又一同译过一个中篇。夏美丽是一位来自美国的专栏作家，英文名字 Emily Han， 蜜姬是她的昵称。1935年，30岁的他和姐姐海伦·哈恩来到上海游历，当时有报刊还登了新闻照。那夏美丽是一个非常个性非常独特的一个美国女子，她在家里养猴子，那就很特别嘛。她是一个很喜欢冒险的人，对什么都很好奇。很多年以后，有人为夏美丽写了一本传记。题目就叫做 Nobody said not to go， 意思是没人说别去。这句话很贴切地形容了他的风格，一生总往那些没人说别去的地方走。来上海之前，夏美丽曾在非洲的一个土著部落待了2年。夏美丽到上海来的时候，她是只是作为一个美国记者，她要写自己的一些专栏文章，所以她到远东来采访，到上海也是必经的一站。30年代的上海，十里洋场，繁华都市，从来不缺冒险家和淘金者，天堂与地狱并存。夏美丽一到上海，就被邀请出入各种宴会和文艺沙龙。这位性格外向、爱交朋友而又浪漫的女性，很快成为了社交界的宠儿。在她的自传《我与中国》中，夏美丽详细回顾了在上海的岁月与生活，对自己与邵寻美的交往更是琢磨多多。那么到中国的话，她觉得中国开始觉得中国不感兴趣，后来就发现中国的文化还是很有意思的，特别是跟我爸爸认识了以后，他又有很多这个外国的朋友作家也都在中国嘛，他渐渐就是了解中国的文化，而且通过我爸爸的这个介绍，他认识了好多中国的知识分子啊，那么都有共同语言了，所以他对中国就感兴趣。那么跟我爸爸当然有感情，但是友谊还是很深的。邵寻美肯定是对文学、对美的这种追求、这种理解，对夏美丽有吸引力。当然，我们也不排除邵寻美长得一表人才，很漂亮，美男子，对不对？这个对夏美丽都有心，所以他们能够走到一起，有互相之间惺惺相惜，互相。因为夏美丽对文学也非常爱好，邵寻美的英语能力又特别好，所以他们在沟通上根本没有任何的那种困难障碍，所以他们兴趣爱好也相同，所以他们很快就走到一起。在他漫长的人生旅途中，夏美丽选择上海这一站停了下来，租了房子，
过起了撰稿人的生涯。